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飞哥，专注于软件知识领域分享。那么今天呢，给咱们大家分享一款功能强大的主播音效辅助软件。它呢可以用于我们的主持、喊麦、大会、直播等领域的这个音乐音效控场播放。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打开软件呢，给大家介绍一下。在上方这里呢，是我们的一个各种标签的分类。在最后这里呢，是一个背景音乐的一个添加。在下方这个整个区域呢，是我们的一个工具和参数设置的一个面板。那么首先呢，我们需要对音效呢进行添加。添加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有一个一个的小方块。我们呢可以在这个小方块上面呢点击右键，然后呢3种添加模式。第一个呢是单个添加音效我们选择它，然后去找到一个音乐主持笑声，然后打开它然后我们给它命一个名字，然后选择确定。这样一来呢就添加了一个音效。但是说我们如果想批量添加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第二个添加本地音效批量的，我们 Ctrl+A 进行全选，然后选择打开。它这样一来呢，就会把这个剩下的空呢全部给填满。我们呢也可以不需要的话呢，对这个整体音效呢进行全部删除。我们右键选择删除本地分类所有音效，然后点击确定。那所有的音效就被全部删除了。那在这里呢，我们需要给它添加音效，我们就Ctrl+A 全选，然后点击打开。这样一来就把这个音效给导入进来了。比如说第二个是喊麦，对吧？然后我们添加批量添加。好，我们快速的给大家添加。我勒个去！然后呢，我们还可以去添加网络的这个音乐。这里呢有30种分类，每个分类里面呢都有不同的这个音乐音效如果想下载的话呢，直接点击这个，它就会自动帮我们进行下载添加上了就。但是我们呢这里已经下载好了，那我们直接添加就行了。那前面呢这些都是音效那这个呢最后一个呢是音乐，就是我们的背景音乐。我们背景音乐播放的时候呢，不影响我们这个音效，我们音效可以在我们背景音乐之上呢进行一个播放。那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去添加背景音乐，也可以呢直接将我们本地的这个音乐呢直接拖拽上面就可以了。那我把音乐音效呢都给大家整理好了这里面呢有将近4000种音乐。好，我们比如说这些呢是音乐我们可以直接把它拖拽到我们这个软件当中去。这样一来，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把它添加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开始和播放上一曲和下一曲的选择。比如说我们现在选中第一个选上第一个，然后点击这个就开始播放我们的这个背景音乐了。那我们呢可以播放音乐的时候呢，上一曲下一曲来进行这个选择。对吧？这是下一曲，我们上一曲。好。那在这里呢是我们音乐的这个播放进度我们可以让它快进给它一个指定的位置让它去播放。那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音乐声比较大了，对吧？我们可以让它小一点，或者是我们音乐声音小，然后给它开大一点。这个呢是对音量的一个控制。那这个呢是我们开始讲话就是说当我们播放背景音乐的时候呢，想讲话，就是开启这个之后呢，它可以压低背景音乐的音量。那在下方呢就是输出设备。比如说我们现在只有这个扬声器，我这个电脑的这个播放器，如果有别的这个播放设备的话呢，它可以选择不同的音响来进行播放。那在这里有几个比较实用的一个小功能第一个就是窗口置顶
比如说现在我们要打开一个别的文档啊，打开之后呢，就把这个盖住了。但是我们开启窗口置顶之后呢，我不管我们怎么去移动我们它这个软件呢，都会在我们的这个上方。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开启光谱。开启光谱之后呢，就是我们播放音乐的时候呢，它这里的这个滚动条呢，它是一个动态的。让我们选择一下啊。后来你消失在茫茫人海，后来那个我们不复存在。那这个呢是开启压低音量，就是把我们这个开启之后呢，就是我们低音的部分呢会有一个切除啊，然后用于我们讲话。那这个呢开始循环播放。如果我们的这个想听一个歌曲的背景音乐呢，它不是特别的长我们特别喜欢这个背景音乐呢，可以给它开启这个音效的循环，它就会一直的去播放我们这个选中的这一段音频或者是音效。那么最重要的这个呢，是我们的这些音效的一个播放。那我们呢可以在不同的场景下呢使用不同的音效比如说我们得选择一个么么哒。好，我们呢根据不同的这个场景呢来给它使用不同的音效这款软件还是非常好用的。除了这些呢，它还有这个迷你模式在一个很小的一个框里面呢进行音效的控制。我们可以把这个条呢放左边、右边、上边、下面这个是左边，然后我们点一下就跑左边了右边就在右边进行控制上面就是在上面进行控制，下面就是在下面进行控制然后选择正常模式呢，就是回到我们这个大的这个界面面板当中来。那么软件呢，除了这个黑色的这个边框呢，我们还可以去选择切换皮肤我们切换一下黑色、灰色灰、白色蓝色对吧？白色我们可以对软件的这个界面呢进行皮肤的切换，还是非常人性化的哈。给大哥点点关注。来，老铁们，全铁上气刀。Make more time。就你说完这句话，我现在已经撂倒你4回了。